餐，把我们的需要减半，把剩下来的会帮助最需要帮助的人，就是在台湾我们的圣巴黎安老院，他们在台湾几十年为照顾孤苦无依的人，现在他们要更新他们的大楼，所以需要以前我们愿意帮助他们，虽然只是少少的数目，但是我们相信我们的心意是非常重要的。求你降福我们，让我们今天这样的活动，有意义的活动，也让我们真实从心里面感受需要去帮助别人，虽然自己做一点小小的牺牲，但这个牺牲是值得的，是有意义的。我们祈求你让圣经教养的巴黎安老院他们的一个捐款活动能够顺利，感动更多社会上的人一起来帮助需要帮助的老人家，也祈求你借着今天的起餐降给我们每一个人身体健康，精神愉快，能够也照顾在我们周遭需要我们帮助的人，让我们彼此相亲相爱，如同耶稣基督爱了我们一样。求你降给我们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，阿们。